不好，我这卧底身份怕是藏不住了。给侯爷穿衣时，他总红着脸盯着我，一对视就慌忙转头咳嗽，绝对是怀疑我了，就是没证据。还有，我掉的手绢被他捡去，居然放鼻子底下闻，完了，明耀指定被发现了。更吓人的是，他洗澡时居然咬牙念我名字，声音从胸腔里出来，恨得牙痒痒似的。我立马跑回去找师傅哭，师傅，他会不会杀了我啊？欢迎来到诗与江南听书馆，下面正文开始。6岁那年，我被师傅捡回了组织，如今16了，智力却仍旧好似8岁孩童，比我小的孩子都能独立完成高难度任务了。可我的履历还是一片空白。大夫说我爹娘就是因为我蠢才不要的我。师傅宋远却捂住我的耳朵，让我别听，没事的双儿，笨点可爱，为师养你。可我不想过啃老的生活了。我推开了师傅的双手，他不知道，他对我越好，同门师兄师姐就越对我厌恶。为师今年也才26好吧，谁说我老啊？26正是闯的年纪。师傅总是跟我打太极，但这一次我极力求他给我找个简单的任务。终于，我迎来了卧底生涯的第一单，确认安定侯陆延昭的屁股上是否有火纹胎记。20年前，5岁的陆延昭还是小世子，他和二皇子一起被送去敌国当质子，为治15年。二皇子在敌国病逝，回来的只有陆延昭一人。可随着陆延昭长大，皇后愈发觉得陆延昭像极了皇上，若他屁股上有火纹胎记，那么他才是二皇子，只是看屁股而已，包完成的。我拍着胸脯跟师傅打包票，谁知入府当天，陆延昭就现了端倪，因为我给他系腰带系不上，他皱眉，什么都不会，你是怎么被选做贴身丫鬟的？我紧张地缩紧了脖子，小声，老夫人说我长得水灵就行。管家在一旁解释，您一直不肯娶妻，老夫人这不是害怕您不喜欢女人吗？特意挑选的漂亮姑娘。陆延昭无奈告诉母亲，她多心了。言罢，又看向我，你这么实诚地说出来，不怕本侯赶你走吗？我不解地眨巴眼睛，可侯爷为什么要赶我走啊？难道我长得不水灵吗？四目相对的瞬间，陆延昭目光一滞，似乎看呆了。管家指了指脑袋，他这里有问题，耍不了心眼。老夫人就是看上这一点，才让他做的贴身丫鬟。听到管家的声音，陆延昭才回神撇过脑袋，我看到他脸颊连着耳朵都红了。师傅说脸红基本上都是被气的。该死，我出师不利，刚入府就得罪了目标。我打算努力讨好陆延昭，争取早日看他屁股。可谁知才过了1个月，我便马不停蹄赶回了组织。师傅，我感觉我要被杀掉了。师傅担忧地问我发生了何事，那就得从半个月前说起了。半个月来，我为了获取他好感，拼命地夸他。他写字，侯爷写得好棒；他喝水，侯爷品茶的姿势都这般英俊；他如厕，侯爷放水的声音也是这般孔武有力。岑霜，成语是这般用的吗？你知不知羞？这种时候你也要跟过来。我不仅被罚半月不得近他身，他看我的眼神也愈发不清白，接近不了他，总不能坐以待毙。我打算给他下情毒，强行剥他裤子，谁知一转身，沾有情毒的帕子不见了，顺着路线找了回去，恰好看到陆延昭捡了我的帕子放在鼻前闻。他毛毛碎碎的环顾看四周，偷感十足。见他表情如同怀春的28少女，我就知道我完蛋了。他铁定是早早察觉了我手帕上的端倪，想确认细节，却不料中招了。师傅嘴角颤动，他变态啊，闻你帕子。变态的是我吧？是我给他下的药。我没工夫纠结这种小事，继续讲发生的危险经历。陆延昭中毒后，一路小跑去了浴池。我寻思着，反正身份已经暴露了，不如趁此机会扒了他的裤子，确定火纹胎记。可没想到，刚好有刺客夜闯侯府，那群侍卫比我还笨，都没发现陆延昭正在浴池里，衣不蔽体，无法迎战。我打算将计就计，上演一出美女救英雄，顺便把他屁股看了。只是没想到我搞砸了。我害怕陆延昭不知道我为了救他有多努力，故意将刺客往浴池那边引。隔着一扇纱幔，陆延昭坐在池子里，口中啊的。细细一听，一堆语气词汇间偶尔夹杂着我的名字，似乎是咬牙切齿。双儿，好双儿。师傅听到此处，拍案而起，混账陆延昭，居然念着你的名字搞手一活。一时间，在场所有人都安静了，师姐们面色惊讶，眼神躲闪。这是我能听的吗？但我不懂啊，安定侯居然还会小手艺。不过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我严重怀疑陆延昭已对我恨之入骨。他念我名字时，跟师傅阴阳怪气说：好，一个样。
所以我确定了，陆延昭在恨我。我毕竟是个新手，心一慌，完全忘了后面还有个刺客。一回头，刚好和那刺客大眼瞪小眼。这厮正准备从我身后刀我，见我察觉，猛抬一脚将我踹飞。我就这么水灵灵地被踹进池子里，一声惊呼加巨响。陆延昭在池中回头，用他惊慌失措的脸接住了被踹飞而来的我。我俩双双砸入池底，脑后是刺客的声音：“陆狗，你爹杀我啊！今日便让你们陆家绝后！”事情发生的太快，我脑子里一团浆糊，一剑劈下。没有实操经验的我竟然纹丝未动，是陆延昭将我搂进了怀里。本以为他是救我的，没想到他也是要杀我的，因为他带了凶器，一个硬物抵在了我的腰间，戳得生疼。但显然目前刺客比我更危险。陆延昭拔出了我的发簪，簪尖对向刺客，利用水花遮挡视野，顷刻穿破那人的咽喉，一击必杀，简直神勇的可怕。到底谁说他不会武功啊？这功夫可太棒了！血溅了我一脸，我不可置信地转身看向陆延昭，他身下藏着的凶器也从抵着我的腰变成抵着我的肚子。我害怕得浑身发凉，眼泪模糊。别杀我，我什么都不知道啊！他捧着我的脸，擦掉我脸上的血迹，将我紧紧抱在怀里。别怕，没人会杀你，我会保护好你的。我吓得发抖，想要扭动，浑身发烫的他却发出闷闷的哼声。别动，我现在控制不住，你要是再乱动，我无法保证自己会对你做什么可怕的事。天杀的，他不仅发现我是卧底了，甚至威胁我。师傅再次拍案而起：陆延昭这混账，他不仅做手艺活摸你脸，居然还抱你，这不是重点吧？我就搞不懂了，陆延昭到底做什么手艺了？他在池边那鞋底了。经此一战，我是断然不敢再待在侯府了，害怕陆延昭会要了我的命。但同僚都说我才是这个任务的天选之人。其实吧，侯爷应该没发现你，你去最适合。真的假的？当然，不信你问师傅。一回头看到师傅居然坐在一旁给我缝衣服，他把我的外衫上多缝了几颗扣子，一边缝一边抹泪，好怕我养的白菜被猪拱了。回到侯府时，天色已晚，陆延昭知道我出去了，却没问我去做什么，只是告诉我他要沐浴，让我去准备水桶。介于上次的经验，他不去浴池了，在房里洗。我到现在还不知道他屁股上有没有胎记，为此我主动提议帮他洗。他错愕，脸颊飞过一瞬的红晕。不必，主子不都是让侍从服侍的吗？他既然没有怀疑我，那一定是有别的原因。思来想去，只有一个理由：侯爷，您难不成又要偷偷捣鼓您的小手艺？顷刻间，陆延昭肉眼可见的炸了，就像炸了毛的猫，浑身上下打了激灵。他瞪大双目，不可置信地看着我。你，半天才说出一句完整的话。你在说什么虎狼之词？我想我猜对了，我可真聪明。作为一个优秀的卧底，讨好目标，让目标信任自己是非常有必要的。我立刻做出一脸崇拜的表情，眨巴双眼，含羞待放地看着他。侯爷，我特别喜欢手艺优秀的男人，所以我可以在一旁观摩吗？此刻，陆延昭像极了烧开水的茶壶，脸红的冒泡，仿佛随时随地都能撅过去。他退后，我上前，那么高大的男人被我一步步逼至墙角。我抱上了他的胳膊，用我这辈子最嗲的声音开口：侯爷，好不好吗？我感受到眼前的男人崩溃了。陆延昭跑了，那表情像极了被恶霸调戏的少女，落荒而逃。偌大的房间内，独留我与一桶水面面相觑。不是，画本子里都是这么演的，为什么轮到我实践却一点都不管用啊？这男人简直油盐不进，真是可怕又可敬的对手。但我反应过来，侯爷，这是您的房间，您跑什么？我追出去，只见陆延昭极快地冲进书房，砰地将门关上，把我拒之门外。这一拒便是整整6天。6天里，他没出书房一步，书房大门上还贴了个岑霜禁止入内的牌子，其他人在书房进进出出，让我羡慕极了。后来宫里的六皇子来了，他是陆延昭的挚友，与之促膝长谈一夜出来后，对我比了个大拇指，真是个漂亮的禽兽。我委屈，皇子，为什么侯爷这么讨厌我啊？做错了什么啊？你还好意思问我？你居然说要帮他做手艺，这话差点让陆延昭自呛了，你知道不？他已经没脸见你了，这都6天了，脸红的跟关公似的。我不知道啊，我说要帮侯爷，侯爷不是应该开心吗？侯爷可千万不能想不开啊！目标死了，我的任务可就失败了。我胡乱编了个理由，我只是崇拜侯爷而已。侯爷的手艺让我想起了我过世的哥哥，在组织里我确实有个师兄，那个师兄有着那鞋底，
绣汗巾的好手艺，可惜前年出任务没能活着回来，要不然定能与侯爷惺惺相惜，成为守活知己。六皇子倒吸一口气，五官都凝在一起了。难不成你兄长对你也太禽兽了？怎么能对妹妹做这种事？在看我时，方才眼底的愤怒不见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抹可怜。他长叹一声，这世道，女子凄惨，没有家世却漂亮的女子更惨。你遭受这种事情多久了？那段日子一定很难熬吧？我数着手指，大概7年吧。我哥已经死了2年多了，其实不难熬的。他做手艺的时候只是喊我过去说说话，偶尔才让我帮忙。其实我也不会什么，就是喊我帮忙穿线，或者让我选选花纹样式。六皇子似乎有什么信念崩塌了。混账！9年前你才多少岁啊？若非他死了，我定扒了他的皮。太可怜，被亲哥灌了迷魂汤，连他是好是坏都分不清。怪不得你笨笨的，遭受这般非人对待，能好才怪了。我觉得他似乎误会了什么，我刚想解释，六皇子却按住我的肩。别怕，本皇子帮你去跟陆延昭解释。陆延昭当了多年质子，与你一样，也是个苦难人，最见不得人受苦，他肯定能原谅你。我眨眨眼，侯爷也被拉着做手活了。皇子被自己口水呛得连连咳嗽，眼神躲闪。那没有，别乱说，到时候他要揍我，无所谓了，只要皇子能帮我就行。我在院子里等，不出半刻钟，陆延昭出来了，他第一时间朝着我走来，将我搂在怀里，态度如此大的转变，实在让我受宠若惊。侯爷，您不怪我了。他摸着我的头发，心疼都来不及。以后我来照顾你，有我在，断然不会让那些禽兽欺负你。虽然不知道他在说什么，但我觉得他人真的很好，他的怀抱是暖的，和师傅一样，让人很安心。自那日起，陆延昭看我的眼神就变成了可怜和心疼，偶尔会夹杂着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情愫。他说我不懂男女之事，不懂男人心思复杂，让我千万跟紧了他，以免被别人骗了去。只不过他不再让我伺候他沐浴和更衣。侯爷，让我伺候你吧，等你明白我是个男人之后，你再说这种话。我说我知道，可他却说我不知道，这让我离完成任务又远了几分。后来丞相寿宴，他带我一同前往，这么多年了，我现在才知道师傅的身份居然是丞相之子。我搞不懂他有钱有势，为什么还要当情报组织的老大？隔着一条小桥，我与师傅相望。陆延昭突然，你和相府公子认识？组织里有规矩，在外面遇见同僚不能相认。我立马摇头，不认识，但是他长得好看，我就多看了2眼。陆延昭的脸突然冷了几分，好看一般般而已，况且他可不是什么好东西。虽然还未成婚，但听说他孩子都有了。双儿，你记住，这种男人要不得。可陆延昭不知道，我就是那个孩子。师傅可是1等1的大好人，察觉到相府公子在看我，陆延昭将我拽至他的身后。我扒拉着陆延昭袖子，歪着身子，探出半个脑袋，对着师傅念口型。师傅，别担心我。我师傅也无声地念着口型，但不是对我，而是对着陆延昭。敢拱我家白菜，我让你绝后。虽然师傅这话好凶，但下一刻，师傅朝着我们走来，对陆延昭乖乖行礼。侯爷，二人说话很和气，我却闻到了空气中却弥漫的消食味，好像下一刻这里就要炸了。宋公子似乎很关注我的这侍女，陆延昭突然抓紧了我的手，这举动让我师傅很生气，也让周围的女子频频回头指点。师傅咬牙微笑，长得如此可爱乖巧，自是惹人怜爱。若我想要，侯爷可愿割爱？陆延昭是出了名的好脾气，但现在却翻了好大一个白眼。可惜了，我这侍女离不开我，她在我侯府睡的是主子用的软床，若我将她赠与丞相府，她怕是夜不能寐，哭着要回去。等下，我何时如此娇气了？没有呀，我哪儿都能睡。陆延昭无语，嘴角一直颤，师傅笑得嘴角都压不住了。我害怕陆延昭不信，拍着胸脯保证，真的，我睡过泥地、草垛子，我很好养的。还记得当初师傅把我接回家时，我躺在马厩里，那年下了好大的雪，若不是挨着马儿睡，后来又遇到顶好的师傅，我可能熬不过那个冬天。一时间，面前2个人的表情都变了。陆延昭微怔地看着我，声音里带着少许的哽咽，乖，不会再睡泥地草垛了，以后都不会。师傅眼眶微红，伤在儿身，痛在我心。陆延昭嫌弃地瞥了师傅一眼，竟不知宋公子有半人父母的癖好。师傅宋远虽然只大我10岁，但他离世的早，确实是又当爹又当娘。我不知道爹娘是谁，又不认识字，是他教我认字，还给我起的名字。自从跟了师傅，我从没挨饿过。大夫说
我脑瓜子不行，不够聪明，建议师傅把我丢了。毕竟死一个孤女在这个世道很正常，情报组织不是善堂，没义务养一个废物。可那天师傅很坚决，他说一个孩子而已，我既然带回来了，就没有赶出去的道理，我自己养。那一年师傅也不过是个15、16岁的少年，这10年来师傅什么都让着我，他白养我这么多年。后来师傅问我，你知道我为何坚持养你吗？见我摇头，他又说道，因为遇到你的那天，你在马就冻晕了，小手拉着我的手指，喊我爹爹。我想啊，若我将来有个女儿，一定得生个你这般可爱的。这还是我第一次出任务。记得离开组织前，师傅一把鼻涕一把泪，双儿啊，要是太困难，你可以回来。一个小姑娘，我宋远还是养得起的。临走时还不忘往我怀里塞2个玉米粑粑，他害怕我走得慢，会错过侯府的午饭。师傅看陆延昭的眼神，仿佛在偷孩子的贼，仿佛下一刻就要开口。天杀的，我一眼就看出这是我的孩子，他刚刚是不是偷偷喊我爹爹了？陆延昭也是看贼人的表情，生怕我下一刻就要跟着师傅走。他甚至拽了拽我的手，小声，天下好看的男子多的是，比他好看的更是数不胜数。席上，陆延昭坐着，我站在他身后，他却正大光明地给我夹菜喂我嘴里。啊，张嘴，这个你应该喜欢。其他公子小姐频频摇头。侯爷，您该不会是看上这侍女了吧？您身份尊贵，若是玩玩倒也无碍，若是成亲，怕是会让京城的人笑话。成亲？我知道成亲之后就会大肚子，没多久就会多个孩子。我呛的菜差点飞鼻孔里。陆延昭立刻给我递了杯茶水。你们是打算插手本侯的家事？众人纷纷低头。他没有肯定，但也没有反驳。回府的马车上，陆延昭问我想不想成亲，我说不想，因为我不想大肚子。但我立刻想到了自己的任务，改口，但是成亲了是不是就能脱夫君的裤子？话音落，马车外传来压也压不住的爆笑声。陆延昭的脸瞬间红透，窘迫地喊了声江吉。闭嘴！侍卫忍着笑意，岑霜啊，其实只要你脸皮够厚，不成婚也能脱侯爷的裤子。真的？我惊喜地睁大眼。陆延昭更无奈了，你在跟双儿说什么虎狼之词？她是个姑娘，要是被人知道了，以后她还怎么嫁人？不让人知道就行了呗。再说了，不是还有侯爷您吗？我可太了解您了，您认定了什么，什么就会放您心里一辈子。江吉，堂堂侯爷竟然默默地低了头。我看着陆延昭，他也偷偷瞥了我一眼，又快速挪向了别处。只是那目光相撞瞬间的眼神，太过于美好清澈，让我立刻看呆了眼。她好漂亮，我极少用漂亮形容一个男人，但她确实漂亮，美但不媚，依旧保留着该有的男子气。侯爷，我不怕流言，要不我帮你脱个裤子。岑霜，陆延昭无奈了，罚你今天不许进我屋子。自寿宴之后，陆延昭要娶我的流言便传了出去，京城仰慕他的千金众多。之后我走到哪儿总能莫名收到些白眼。端午节那日，六皇子在郊外小楼摆宴，邀请城中文采风逸的公子贵女，陆延昭也在邀请行列。快结束的时候，有一位女子想邀请陆延昭去她家看会后空翻的猫。陆延昭本想拒绝，看到我冒着金光的眼睛，问我想看，我拼命点头，没见过。那姑娘笑着给陆延昭敬酒，情报组织出身，再笨也能看出这酒有问题，但我不确定，不敢明说，万一诬陷人家了呢？而且人家女孩子正盯着，我也不好跟陆延昭咬耳朵，我只能暗示陆延昭，让他先别喝。我戳了戳他的后腰，他不解地看着我，我指了指酒，他还没反应过来，我又做了个喝酒的动作。陆延昭立刻懂了，小姑娘不要喝酒，我给你吃个花生米。天杀的，我忍不住了，我刚要开口解释，夹着花生米的筷子就伸过来，偏偏我还恰好上前一步，筷子直戳我喉管。陆延昭吓坏了，想要给我顺背，手里还端着酒，直接将酒一口闷，放下杯子给我拍背，一气呵成。完了完了啊，万一真的有药，他死了怎么办啊？我差点哭出来。而第九的女子满意微笑，说她在后院等他，她敷衍着答应，目光却一直担忧地看着我。我缓过来第一句话就是酒里有毒，你怎么还喝了啊？陆延昭怔住，似乎明白了什么，将酒杯交给了六皇子，带着我先行撤退。一上马车，我就说先去找大夫，谁知一回头，陆延昭竟然舍面色通红的开始宽衣解带了，我眼睛都瞪直了，脸颊发烫，有些扭捏。侯爷，这光天化日不太好吧？要不我来帮你。我朝着陆延昭扑过去，今天我势必要好好观摩他的屁股。谁知陆延昭喘着粗气，
却咬牙将我推开。岑霜，你若再这样主动，我真的会伤害你，可想好了？他眼下的红一路泛滥到耳根，浑身透着一种似乎能被人拿捏的无力感。救命！我这辈子没见过这么漂亮的人，而且身上呈现出一种媚态，比组织里最会魅惑的姐姐还要让人心颤。我一把将陆延昭扶着，我想好了，而且你伤不到我。他现在身子绵软无力，怎么伤我吗？谁知话音刚落，我整个人被抵住车脚，陆延昭的唇就这么不偏不倚地压上来。顷刻，心脏似乎被猛烈地撞击一下，这种感觉不像是受伤，不疼，却让人浑身荡荡，感受不到外界的意识。我懵了，彻底懵在原地。陆延昭的手心已经被自己的掐出了血，他好像在极力克制什么。帮我好不好？我好像被人抽了魂儿似的，嘴巴自动接话。好，侯爷要我怎么帮？我们回了侯府，我全程被陆延昭搂着，蹭来蹭去，似乎在忍耐着什么。直到进了卧房，陆延昭将我整个人按在了榻上。我一直以为他这个文人软绵绵的，没想到力气竟然长这么大。他拽着我的手朝他心口上放去，我也没见识过这场面啊。陆延昭如同小鸡啄米般吻着我的脸，一下又一下，蔓延到脖颈。衣带解开，我感觉我脑子全晕乎了。这种感觉很奇妙，有些期待，但也有些惶恐。陆延昭让我别怕，他拉住我的手，你说过的，你可以帮我做手艺。原来手艺是这个意思。不过我看到了他屁股上的火焰胎记，他确实是皇上和皇后的孩子。可我来不及思索他为什么不认祖归宗，当皇子享受，却被他蒙上了双眼。双儿，这种时候就别出神了，之后你怎么打我都行。后来陆延昭真的被我揍了，他好像一点都不疼，他好开心。他在榻上搂着我，问我喜欢什么珍宝，问我喜欢什么款式的衣裳。他要用珍宝塞满20个红箱子做聘礼，要给我做最好看的嫁衣，当做新娘。可我敷衍应答之后，心里却空掉了，因为我完成了任务，我该走了。走之前，我遇到了陆延昭的侍卫，他拱手喊我夫人，我让他别乱喊，侯爷让我喊的。而且侯爷说有件事他无言向你坦白。其实我家侯爷为之那么多年，早就熟悉各种药的气味，他知道那杯酒里有药。我惊了，那他为何要喝？因为他怂了，他不确定你爱不爱他，他想看看在那种情况下你会怎么选。若我当时走了呢？侍卫叹了口气，大概就是断了自己非分之想。把你当妹妹吧，都别看我们家侯爷什么都有，他内心其实很没有安全感。当质子时被人虐待了10几年，自然不敢轻易敲定一段感情，这是这么多年他为何不娶妻的缘故。我找了个借口出府，回到组织，向师傅交了任务。一路上脑子里都是江吉的话，我觉得侯爷比我还可怜，因为我虽然笨，可我从来不自卑。这大概是因为我幸运，一直能遇到疼爱我的人，给了我敢于面对的勇气。不到半天的功夫，陆延昭就被带去了皇宫。我没敢回侯府，心里空落落的。但我听说陆延昭跟皇帝吵了一架，他不愿做这个太子，更不愿意回宫。你是不知道陆延昭多倔，他差点拿刀把胎记挖了。我忍不住问师傅这是为什么？当皇子明明比当侯爷更风光啊。师傅告诉我，当年二皇子贺云和真正的陆延昭一同送去南蛮当质子，他们熬过了多年被欺凌的生活，却在回京的路上遭遇了伏击。陆延昭为了救他而死，没能回家，只求二皇子贺云回去后善待定国侯府。二皇子害怕侯也受不住陆延昭去世噩耗，便用陆延昭的身份回了国都。毕竟皇帝不止他一个孩子，可侯爷只有陆延昭一个孩子。为治10多年，没人知道当年的质子长成何种模样，但假的终究是假的。贺云这张与帝王相似的脸，便是最大的破绽。师傅，我是不是做错了？我完成了任务，他过得不开心了。师傅叹了好长一口气，你爱上他了？什么是爱？我不知道，但我知道我是喜欢他的，因为他对我很好。这种喜欢和我对师傅的喜欢又不一样，好纠葛，我分辨不清楚。师傅，我和他已经……师傅听完后长叹一口气，好白菜最终还是被猪拱了，他必须对我家双儿负责。算了，我进宫一趟。师傅的爹爹是丞相，地位很高，听人说他们在御书房闭门许久，再出来时，陆延昭不对，贺云已经恢复了二皇子身份，但他不为太子，继续当他的定国侯。如今的皇子除了陆延昭，也就剩下六皇子一人，六皇子自然而然成了储君。知道这一系列的麻烦之后，我内心很自责，回到侯府，主动坦白了自己的身份。老夫人抹泪，其实我早知道他不是我的儿子，我的孩子是谁？我这个当娘的，我能不清楚吗？可我不想戳穿啊，
我不想失去我的孩儿。我对老夫人磕头，对不起。她却把我扶起来，不怪你，这件事迟早会公布出去的。贺军爷爷刚好从外面回来，看向老夫人，您永远是我的母亲，又看向我。其实我早知道你是来调查我身份的人，哪有一个姑娘家总想看男人屁股的？我屁股上有什么，比你们都清楚。只是那时候我不确定你是谁派来的，直到看见宋远如此护着你，我才确定好了，你是宋远的人，他在替父皇母后办事。我惊诧，那你为什么不赶走我，还对我那么好？贺军笑着轻刮了下我的鼻尖，你还真是单纯，你觉得我和六皇子关系这般好，我是谁？他能不知道吗？只是事关储君之位，我不想节外生枝。可已经生枝了，六皇子会不会生你气？怎会？他当着老夫人将我抱起，我下意识环住他的脖子，我瞬间通红了脸，不知所措。可他却依旧大胆，母亲，您不介意我先带走栓儿吧？老夫人又哭又笑的，连连摇头，喜欢就好，你们喜欢就好。陆延昭用头蹭我的额头，现在你是不是该考虑一下你自己了？他把我抱进卧房，我想到他终要那日做的事，瞬间脸颊通红。这青天白日的，陆延昭笑的眼底缀满了桃花。想什么呢？我向母后求了套最好的织品，一会儿裁缝就到了，要给你做凤冠霞帔。双儿，上次你的回答太敷衍，你再重新说一次，你愿意嫁给我为妻吗？我心跳得太快了，不敢对视他的眼，下意识垂着眼帘。我愿意。全文完。